在选前之夜的活动中，有新北市各地聚集来的上万民众，顶着大雨不肯离席，等着侯友宜到场和大家致辞。这种风雨无阻的态度也反映在投票上。侯友宜在投票率只有56%，低于上一届9%的情况下，依旧拿下了115万2555票，只比上一届116万少1万票左右。若是投票率更高，恐怕会赢过50万。侯友宜担任过8年的副市长，加上4年的市长，身段柔软，蓝绿通吃，经营新北就是勤走基层拔干净，带着市府一起主管到地方开行动治理座谈，赢得一般市民的支持。而民进党在推新北市长人选之初，一直未能敲定，直到选前4个月征召林佳龙参选，给人新北市次等选择的印象。虽然竞选期间勤跑各地和议员结合扫街，但起步晚，主打议题成效不佳，选情一直难以拉抬，最终也写下了新北市长选举蓝绿得票最大落差。这次市长选举，侯友宜史无前例在新北市29区全部拿下领先，不仅西南蓝营铁票仓、中和、永和、新店区的蓝绿差距扩大，一扫外界侯铁票生锈的质疑。而蓝绿55坡的板桥，侯也拿将近60%的选票。西北三重、芦洲绿营铁票区这次绿地全变蓝天，三重、芦洲也都大胜对手，代表侯友宜积极建设西北地区，带动西南西北平衡发展成果奏效。未来是否会进一步挑战总统大位？个性保守的侯友宜始终未松口，加上连续2届破100万选民的托付，强调重情重义的他，会不会半路绕跑造成人设崩坏，也是一大挑战。记者赵时渊新北采访报道。